别吵啊！我还养一只猫，你养不养啊？我肯定不养啊，我不喜欢猫。哎，你想找什么猫啊？我想美短，这里是个男孩子，那就这一只吧。哎，这只猫怎么了？妈呀，它今早被丢在这里了。我喜欢这一只。哦，我的猫可爱的猫太乖了吧？哦，我也觉得。哎，